妈，你看我朋友家新出生的这个小猫仔多可爱，可爱个鬼！你赶快回来，你看我不把你腿打断了，我吊死你！妈妈，你在干嘛？我的小咪咪真乖哟，给奶奶吸一口。妈妈，天气冷了，我去给猫买个窝。魔怔啊，猫睡得比人还好啊！啊，你还怕这个野崽子冷啊？啊，你先把自己照顾好再说。妈妈，天气冷了，我要买件棉袄。我的小咪咪冷不冷呀？喂，那个谁，去给我这孙子买件毛毛小衣，快点！妈，我出去买个猫粮。你疯了？这小野崽子我们吃什么他就吃什么，还猫粮，打死你！妈妈，给我出去拿。小孙子，妈妈做点好吃的给你吃哦。妈妈，我想带猫去洗个。野崽子还洗澡？把它丢出去，只会脏了地板和沙发。妈妈，我想带猫去洗个。不用你费神，我已经跟我们家小崽崽一洗的喷喷香香了哦，正好吃了这个狗碗的这个猫粮。哎呀，这个毛色啊，这个黑色包都没有了，这个毛色真漂亮，养的真好，不像某些人脏兮兮的，滚出去！